同学，我们进入这个100年学测的第11题第11题这一题是一个这个多重选多重选这个圆心的圆心在原点00，并且半径等于2。若直线 L 呢跟 C 相交，那请问你直线 L 跟何者一定相交？那这一题的话这个我把它称之为这个吐槽的题目吐槽，槽怎么写？吐槽的题目，所谓的吐槽题目就是，他跟你讲一定会相交，跟何者一定相交。那如果要吐槽的话，就是说你要找一个不相交的状况就可以吐槽对方说这个是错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整个题目的内容。你先把圆心画出来，圆心在原点，并且半径等于2。并且半径等于2，这是圆心。他说有一条直线跟圆心相交，跟这个圆相交但你这样画也相交，这样画也相交这样画也相交。那他说，那么呢，直线与下列何者一定相交？那你可以跟圆相交，请问你跟直线 x 轴一定会相交吗？那你跟 A 轴一定要相交吗？如果我直线这样画，我跟 A 轴当然会相交，所以这样的话你没有吐槽成功。所谓的吐槽成功就是我要跟这个圆圈相交，但是我跟 X 轴要故意不相交。那如果能够画出一条直线跟这个圆圈相交，但是跟 X 轴却不相交的话，那就是吐槽成功的。那很明显我可以画到这条直线。跟 X 轴平行，可是却跟这个圆圈呢有相交，所以我们就吐槽成功了它跟圆相交，可是跟 X 轴有没有一定相交呢？并没有所以我们吐槽成功了之后，代表第一个答案不能选因为我找到一个跟圆圈相交，可是跟 X 轴并不相交的东西，所以不能选。再来第二个选项，能不能找到一条直线跟圆圈相交，可是跟这个东西不相交？能不能找到跟它不相交？这是一条什么线？这是一个指数图形。它的底数小于1，所以画出来的图形是这样的一张图，一个递减的图。画出来是一个递减图，这是一个基本图这个有用功的同学都知道。那你现在能不能画出一条直线跟圆圈相交，可是却跟红色线不相交呢？能不能找到跟它不相交？不相交才可以你找到相交的话，那不是吐槽的意思，要找到跟圆圈相交跟红色不相交的直线，那当然可以找得到。刚刚这条线一定也可以，跟圆圈相交，跟红色不相交，所以它就吐槽成功了。所以何者一定相交呢？很明显的，这个不一定要跟红色相交，所以这个是错误的，也不能选。再来第三个，跟圆圈相交，可是跟这个圆，这也是一个圆第三个图形也是一个圆。第三个图形，它是一个圆心00，半径根号3的一个圆。那我们这个原来的圆圈半径2，那你新的圆圈半径只有根号3，所以画出来的圆圈会比较小。那跟刚刚一样，我们要找到一条直线，跟原来这个白色圆圈相交，可是却跟我新的红色圆圈要不相交，才是吐槽成功。那我要找到一条直线，跟白色圆圈相交，跟红色圆圈不相交，这样的直线当然有。
这样就可以。这样的话跟白色就相交，可是跟我们新的红色是不相交的。既然是不相交的话，就未必一定相交嘛。所以既然如此的话，我们又吐槽成功了。所以第3个选项还是不能选。再过来第4个选项。第4个选项 ，x 减2的平方加上 y 平方等于16。第4个选项也是一个圆圈，这个图形也是一个圆圈，而这个圆心是20，半径是4，圆心是20在这里。而半径是4，所以这个圆圈比较大，大概这么大。那我们现在要吐槽的成功就是你要画出一条直线，跟白色圆圈相交，可是却跟红色圆圈不相交。那这样的直线画得出来吗？画出跟白色相交，跟红色却不相交，显然是画不出来。你跟白色一交到之后，外面一定会交到红色的。简单讲，白色被包在红色里面，所以你跟白色相交，跟红色就一定会相交。所以你是吐槽不成功的，所以你找不到不相交的，你找不到不相交的东西，所以你就必须承认它是一定相交的。所以第4个答案可以选。好，最后一个答案。那最后一个答案，它的图形是椭圆。这个图形是椭圆，这个是一个椭圆的图形。椭圆的图形，它是一个横椭圆。这个是长轴的半径，也就是3；这个是短轴的半径，也就是2。然后这2个是椭圆的中心，所以长短轴一个3，一个2，椭圆长这样。所以椭圆把我们的圆圈给包起来，所以跟刚刚第4小题的道理一样，你整个圆圈被包在椭圆里面，所以跟圆圈相交的直线跟椭圆一定会相交，所以你找不到不相交的。所以你就必须承认它一定会相交，所以第5个答案可以选。所以这题我们最终答案选4跟5。那这一题的话，同学只要会画出基本的图形，这些图形都是很基本的图形，你就可以得到分数。所以这一题应该是有机会得分的。有机会得分，我们就把它写上去。这是有机会得分的一个题目。